啦啦啦啦。阿弥陀佛，哈哈，好来来。
因为我去看的时候，它有2根柱子都有做。我是说，那2根柱子是哪一个？他说水龙头这里，那基本上就走这个柱子，这个柱子。但是上面到，对，因为它一片高度它一片是，我刚你讲，它一片高度差不多是20公分。对。
家里，感谢你。好啦。我做这样说的，有没有人先问店家有没有不要的，来做这个说。只好请你找我做就可以了。你需要怎么？要知道没受什么伤才。然后能不能卖钱？哈哈。对。4年后车站18，好，就这样。